去被分解，分解它变成什么？ATP 提供能量，非常简单。好，所以脂肪的分解在化学公式上来讲非常简单。可是我们刚才是讲碳水化合物、脂肪、蛋白质，它的顺序这样用，对不对？各位常常会误解，是这三个东西跑到我们的 TCA cycle 里面去，不是哦，不是哦，这三样东西是在被利用之前，它会先经过什么？它们自己的转换，全部会变成什么？乙烯辅酶 A， 碳水化合物、脂肪、蛋白质，全部会变成乙烯辅酶 A。乙烯辅酶 A 再进到这个 TCA cycle 里面，进到这个柠檬酸循环里面去，产生了 ATP， 产生了水，产生了二氧化碳。所以不是把那三个能量带进来去代谢哦，不要有这样的误解哦。因为有很多的学会问我这个问题，他们误解了这三个东西怎么跑进来的，他们没有跑进来。这三个东西要全部先变成乙烯辅酶 A， 这样了解吗？变成乙烯辅酶之后，它会进来这边，才开始代谢。所以，如果你前面有很多的碳水化合物进来，你的脂肪很少进来，你就没有减到脂肪了。我们要做什么？是不是不要有碳水化合物变成乙烯辅酶 A？ 然后呢，我们脂肪跟蛋白质变成乙烯辅酶 A 进来之后，利用我们的脂肪分解酶跟辅酶，提供它怎么样运转来代谢脂肪。那为什么要补充蛋白质？因为蛋白质也会进来啊。蛋白质会进来啊，那蛋白质被代谢掉怎么办？各位，我们的营养，我们的食谱里面是要补充蛋白质，叫一菜一肉，叫你吃蛋白，叫你吃蛋白。为什么要吃蛋白？不是只有补充蛋白质，因为我们人体的必需氨基酸9种必需氨基酸，只有蛋白全有。蛋白含有我们人体9种必需氨基酸，你不用去挑了，你只要吃蛋白，这9种必需氨基酸都有。好，那至于其他的肉类蛋白质的补充，就是吃你爱吃的嘛，吃你爱吃的嘛。有人爱吃牛肉啊，有人爱吃羊肉啊，有人爱吃海鲜啊，随你。但是蛋白为什么一定要？不是为了只是说肚子饿要吃，是必须我们人体必需氨基酸只有蛋白全包，这个很重要。你不能不吃蛋白，而且我吃了很多肉，我吃了很多海鲜，但是你的必需氨基酸没有。所以一定要吃蛋白。好，那我们刚才讲 TCA cycle 这三个能量的，所以各位想想，碳水化合物、脂肪跟蛋白质的代谢，这个 TCA cycle 是我们人体本来就有的，那这三个东西的代谢是本来就在进行当中的。我们人本来活着这三个代谢就会在进行，所以只要你从出生开始，你就是在进行减肥，你相不相信？从你出生开始，你就在减肥，因为这三个东西是不是要进到 TCA cycle？ 那对你天天都在减肥，你天天每晚都在减肥的，可是你让它变成乙烯辅酶 A 的那个东西，你不知道是哪一个，你没办法去掌控。在你还没有了解到减肥这个过程之前，你没办法掌控啊。所以三个东西都会进来，都会变成乙烯辅酶都会进来，所以减肥效果就会不好。但是我们学会的时候，我们知道说，我们不要碳水化合物进来，我们要什么？脂肪进来。所以我们就怎么样？你饮食就要控制啊，让它消耗脂肪，让它这脂肪从哪里来？不是你吃进去的脂肪，是你身体多余的脂肪啊，它才会进到这个，因为它要提取出来做能量，因为你没有碳水化合物了，它不是要提取脂肪做能量，所以它就把脂肪丢进来，丢过来做乙烯辅酶 A 的，然后呢再丢到这个 TCA cycle 里面去运转，产生后面的东西。蛋白质也是一样，它也是要提取进来丢进来，所以蛋白质也在消耗的，所以你一定要补充蛋白，你要补充蛋白质，它的原因在这里，不是为了只是满足口欲啊，要一菜一肉，感觉比较好一点，为什么要吃肉？减肥为什么要吃肉啊？好奇怪啊，不是不能吃吗？没有，因为他不了解原理，所以这三样能量物质是在三羧酸循环的外面就处理掉了。
它全部变成乙烯辅酶 A 再进来的，里面没有脂肪，里面没有蛋白质，里面没有碳水化合物的，里面只有什么乙烯辅酶 A 进来之后跟草烯乙酸结合，然后变成什么柠檬酸，所以它叫柠檬酸循环。它第一个形成的酸叫柠檬酸，它叫柠檬酸循环。所以各位看，如果你要这个运转的好，乙烯辅酶 A 是不是要跟草烯乙酸结合？那如果你没有草烯乙酸呢？如果你没有草烯乙酸呢，你就没有办法进行了，对不对？所以你草烯乙酸从哪里来？这是个很奇怪、很玄的问题。草烯乙酸从哪里？草烯乙酸应该从苹果酸来的。如果没有苹果酸呢，是不是一样进不到下一步？所以这整个所有的酸的形成是环环相扣的，缺一不可。那这些酸怎么形成？它就是靠各种酶跟辅酶，还有营养素提供给它。你这些的酶跟辅酶，它是一些营养素合成的，这些酸是一些营养素合成的。所以你没有丰富营养素的时候，后面这个 TCA cycle 是不完整的，你就没办法减到肥，因为它的合成都有问题，它各个酸的合成有问题，你就没有办法走这个 TCA cycle， 所以你就减不到，你就减不到。好，那在这个减肥过程里面，我们常常知道嘛，要有大量的水，因为它利用到水，然后产生二氧化碳，也会产生水，然后呢，各位最喜欢的就是什么 NADH 嘛，啊，烟碱酰胺腺苯二合甘草磷酸嘛，烟碱酰胺腺苯二合甘草磷酸。NADH， 因为 NADH 它会变成什么 ？NA， 这个就是什么？从 NAD+ 会变成 NADH， 啊，所以这个是前驱物，啊，这个是前驱物。所以每个人减肥过程当中，都会发现自己怎么样，越年轻越漂亮越帅，就是因为这个 NADH 的形成。啊，那 NAD+ 从哪里来 ？NMN 来，所以它又是有另外一个前驱物。那在我们的产品里面 S 就有了嘛，大家最喜欢的 NMN， 因为它是 NAD+ 的前驱物 ，NAD+ 就会变成什么 ？NADH 青春荷尔蒙。